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5年4月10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沪指，还有沪 A 还有傻叉华川粉啊。今天这个沪市三大指数集体收涨，上证指数收3223点，涨了1.16%，就是又回到了3200点上方。深成指报收9754点，涨了2.25%，创业板涨了2.27%，但是这个成交量比昨天缩量，一共是1.65万亿，缩了800亿。那个个股是普涨一共4900多家股票上涨，涨幅达到5%的有590多家，涨幅超过3%的1800多家。总体上是这个金融消费者回血的一天，回来了一点，牛丢了，回来了一只鸭。这个沪市反弹大家也都知道是各方面一起努力的一个结果，对吧？我看了一下各地的国资委都在发一些这个支持当地的国企回购股份的这么一个政策或者通知。当然了，还有其他部门这个什么央行、监管部门、交易所，这个给人感觉是为了打这个贸易战，应对特朗普的这个贸易战和关税战一个统一部署。从这个盘面看就是这些机构恐怕都得到了这个一些指令，这个不卖出，没有净卖出那散户的抛盘没那么重，所以这个它反弹很正常。由于这个是针对特朗普的一个我认为是个计划的一部分，涉及到资本市场，所以说呢，我也不过多评价这个沪市这两天的走势。金融消费者如果你手中有股票，你自己心里应该有数，这个贸易战是不是结束了，对吧？3个月之后是不是又新的贸易战？它只是暂停3个月然后这个咱们贸易战有没有损失？这些损失是不是喊一喊口号它就没有了？这些这个金融消费者自己去判断，是吧？给了你机会你不选择，那就由不得别人了，不能怨政府，也不能怨社会我们再看这个港股恒生指数收盘涨2%，恒生科技股指数涨2.66%，恒生指数也出现了反弹。当然弹的最厉害的是美股昨晚这个美股出现这个疯狂回升纳指收盘涨12%，标普收盘涨9.5%，道指收盘涨7.87%，罗素收盘涨幅8.55%。这个美股单日这个市值的增幅就将近5万亿的美金，感觉一天就回到了那个加关税之前。这个美国媒体说这个凤凰卫视报道说特朗普发的帖子足以让他被指控内幕交易。这个我们在上午节目也说过了这是特朗普要换一个人就可以直接抓他，但是特朗普你不一定能抓得了他。美国股市当地时间9日上午9点半开市不久，特朗普就在社交媒体发文，呼吁民众保持放松心态，声称一切都会好起来，美国将变得前所未有的好。短短4分钟后，他又发文称当前是绝佳的买入时机，结尾还附上了特朗普媒体集团的股票代码。紧接着特朗普就在当天下午1点半左右朝令夕改，宣布了90天的暂缓执行关税的决定。自这一刻起，美国股市猛涨，纳斯达克指数创下2008年以来单日最大涨幅，上涨将近12%，标普500指数攀升9.5%，道琼斯工业指数获得了8%的涨幅。当外界将市场表现与特朗普的言论相对照，怀疑他操纵市场的舆论开始蔓延，美国国会也注意到了这一情况，民主党参议员沃伦呼吁调查特朗普是否操纵股市，使其华尔街的金主受益，以及特朗普是否涉及腐败行为，通过反复无常的关税政策帮助内部人士牟利。民主党参议员桑德斯表示如果有人提前知晓特朗普暂停实施关税的计划，趁机在股票市场大捞一笔，他一点也不会惊讶。民主党参议员希夫公开呼吁国会就特朗普涉嫌内幕交易和市场操纵展开调查。由美国媒体引述专家的分析指，尽管当前没有证据表明特朗普想要操纵市场，也没有证据证实他的幕僚根据内幕信息实施交易行为，但至少特朗普在社交媒体的言论已经足以让他被外界所指控。特朗普涉嫌这个操纵股市这个今天晚上有传言这多家媒体报道说美国17名法官发表联合声明，要求对特朗普进行精神鉴定。声明一出，引发媒体热议说这17位法官一致认为，特朗普最近发布的一系列制度都没有正常人的逻辑，非常荒唐，也不符合美国利益，完全不能理解，因此怀疑特朗普有精神方面疾病。特朗普闻讯后在白宫大发雷霆，就我也怀疑特朗普精神方面有问题。你看他一直说乌克兰从美国拿走了3500亿美元，
他反复强调，反复坚持，这个实际上是一种病态，精神很可能不稳定啊。不过不要紧啊，咱们官方啊已经正式给特朗普啊，一个称号叫野蛮人。这个是中国新闻周刊、中国新闻网，这个东方财富啊转的，说啊，这个外交部驻港公署啊正告美方，逼迫世界各国打电话认输的野蛮人，永远不要指望等到中国的电话。也就是咱们官方啊已经给特朗普定性了啊，就是叫野蛮人。你说的野蛮人，我想起了那个姚振华呀，他是资本市场的野蛮人，现在啊正在躲债呢，担心员工啊跟他要工资，他的宝能啊已经爆雷了。那特朗普会不会爆雷呢？这个啊也不能怪这个美国人呢，认为特朗普有病啊，也不能怪人家给他定义叫野蛮人。你看他干的事儿啊，4月2号宣布全面加关税，4月6号考虑暂停关税90天啊，这个是白宫放出来的消息。然后4月7号白宫辟谣暂停关税，说没有这回事，表示绝不会暂停。4月9号特朗普呼吁抄底美股。4月10号宣布短期绝不暂停关税。特朗普的关税政策落地仅仅13个小时之后啊，特朗普宣布暂停多数国家90天关税。我在上个节目已经说了啊，大国是牺牲了自己，拯救了这个其他国家，拯救了世界经济，至少是挡了一刀啊，有了3个月的缓冲期，这个是客观事实，谁也不能否认。大家看视频啊。On Monday, you said no pause. Today, there is a pause. So, how can people believe your words today? It's not a question of that. You have to have flexibility. I could say, here's a wall and I'm going to go through that wall. I'm going to go through it no matter what. Keep going and you can't go through the wall. Sometimes you have to be able to go under the wall, around the wall, or over the wall. These guys know that better than anybody, right? You got to go around them sometimes. You're not going to go through them. How you decided to put a 90-day pause? Well, I thought that people were jumping a little bit out of line. They were getting yippy, you know. They were getting a little bit yippy, a little bit afraid, unlike these champions, because we have a big job to do. No other president would have done what I did. No other president. I know the presidents. They wouldn't have done it. If you look at it, not only with China, but China was by far the biggest abuser in history. Nothing's over yet, but we have a tremendous amount of spirit from other countries, including China. China wants to make a deal. They just don't know how quite to go about it. 这个特朗普啊说，对吧？这总不能不撞南墙不回头吧？前面有墙啊，你不能撞上去啊！你要么翻过去，要么底下钻过去，要么绕过去，总之不能撞上去啊！特朗普也知道他遇到墙了，他这个墙指的是他单方面加关税之后引起的这个股市动荡，美国的股汇债三杀，全球这个经济体还有其他国家怨言，其中啊，他更是想不到遭到了大国的反击，毫不犹豫，毫不客气。我看很多人在留言啊，这些划船粉呢，我以前已经说过好多回啊，这个划船粉呢都是些畜生，就不要来看。我也不明白，就是你划船粉你骂完之后，他还要来看，这个确实让人难以理解啊。他就是那个黄鹅啊，都有一些自尊心，你骂完之后他就不来了。但是最近啊，有一些黄鹅在那阴阳怪气啊，认为他鹅爹现在扬眉吐气了，但是这个极少。就我就发现这些划船粉呢，他是完全是不知道什么一个状态啊，他这个心理是什么状态，不太好分析啊。如果他是在国内，对吧？他是一种状态，他在国外呢，那是另外一种状态，就不太好分析啊。总之，我是不希望划船粉到我这来看，但是他偏偏喜欢来看，这个确实啊，他恐怕他引到美国去了，对吧？你多看看美国白人的那些新闻呐，对吧？他看看都融入他们那个社会，不挺好的吗？对吧？你回头跟一些讲汉语的孩子混在一起有啥意思呢？你不没出国吗？啊，我这个频道是就事论事，我不站哪一方。顾炎武说啊，天下兴亡，匹夫有责。这个天下指的是道义，对吧？咱们站道义，不是给谁贴个标签我就反对他，他干什么我都反对，干什么我都骂，对吧？你理解不了这个，你就不要到我这频道来看，对吧？你愿意去哪儿玩？你说面对特朗普这种叫这个加关税，这种叫朝令夕改，你应该怎么面对啊？是直接跪下了他就不加了是吗？啊，这个两国现在这个贸易战越打越激烈，如果这么下去的话，很有可能啊，对吧？这个双方啊，这个经贸往来甚至人员往来都要出问题。大国已经发了什么旅游的这个叫警示吧，还有留学的警示，这个事情愈演愈烈，会有那么一天啊，红脖子啊、铁锈区啊、万斯啊、特朗普啊，很有可能把你们送回来，你知道吗？
你为啥那么开心呢？你把特朗普当爹，他把你当儿子了吗？你想一想啊，刚认完俄罗斯这个爹，对吧？认完这个普京这个爹，你现在又认这个特朗普这个爹，你们家这个祖宗牌位那么富裕啊，对吧？随便就能加几个是吗？特朗普干的是非正义的啊！如果他干的是正义的，那咱们也不说什么。他这明显是非正义的，他明显会导致世界经济衰退，对吧？这个不是我说的，你看看那些摩根士丹利这个什么一些这个国际评级机构啊分析这个投行啊他们的分析，连联合国的谴责啊这个特朗普这个关税政策，他是个非正义的，你也叫好。你们无非就是对吧？你看不惯物业，所以谁只要跟物业过不去，那就是好。你也不顾什么对吧？这个什么老百姓死活，你也不顾什么这个特朗普的手段是不是正义的。总有一天啊，如果你是支持特朗普总有一天呢会掉头把你赶出美国，他现在就在赶了。你只要不能把皮肤换成白的，你以为铁锈区那些红脖子带你玩是吗？你是没见识到他们力量吧，对吧？什么时候他一旦被煽动起来，美国现在特朗普就在煽动民粹，煽动民粹的结局是什么？你也在那跟着煽动，对吧？这些这个红脖子铁锈区的人一旦煽动起来，那和大国以前那个义和团是一样的啊！义和团杀洋人，这个铁锈区红脖子杀黄皮肤的，你不敢杀吧，至少也把你赶走，送回原籍。所以还是小心点吧，别到时候美国待不下，对吧？回了原籍还是待不下，像个丧家之犬似的，对吧？要么就玩命挣钱，你把你的皮肤啊给它弄成白色的，换皮吧。咱们分析问题，评论问题，就事论事，这个事做的对我们就支持，这个事做的不对我们就反对，就这么简单。还有人埋怨不给美国跪下，因为没给美国跪下他不高兴。你是跪习惯了是吗？特朗普这种小人呢，如果你不把他气焰压制住，以后是全球遭殃。他只怕普京之外其他的国家，他想欺负就欺负，想拿捏就拿捏，他有任何什么道义吗？乌克兰现在遭受侵略，乌克兰现在挨揍挨打，对吧？他趁人之危，趁火打劫，要人家的矿所有的资源，完了之后还不给人家提供保护，对吧？当着全世界的面攻击泽连斯基，他有一点点这个所谓的正义吗？你把他当爹，你爹有这么缺德吗？对特朗普啊，就应该反击，让他知道不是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中国可以对美国说不，对吧？这个是多少年前的一本书啊，一个口号，这个说的可能不对啊，但是中国可以对特朗普说不，你们记住了。假如有一天啊，特朗普要把你们赶回原籍，我一样会帮你们骂他，因为他做的不对。我不会因为啊，这些划船粉现在阴阳怪气的，我就对特朗普啊把他们赶回原籍，我拍手称快。咱们就事论事啊。当然了，如果你在国内你是划船粉，你支持特朗普这么胡来，我不太知道你是什么想法，你是受到什么伤害了吗？遇到什么冤屈了吗？这一码是一码呀，对吧？你受到了伤害，你受到什么不公正的待遇，你受到什么冤屈，这特朗普这加关税，他并不能替你伸冤呐，他只会加大你的痛苦啊，对吧？你有啥值得起哄的呢？还有人啊，这种人是绝对的大傻叉，你只要说的跟他不一样，跟他的想的不一样，你就是洗地，哪有那么多地让人洗啊？什么你领了任务，我能领什么任务呢？我要是领了任务，那也是问候你妈的任务，没有别的任务啊！亲切问候，这都是些什么人呢？我都说了，你是划船粉啊，你喜欢川普，不要来看我节目，对吧？你都是畜生，不要看我节目。不是说了好多遍了吗？特朗普干的这不叫人事，他上台这100天干了些这些事情，哪一个不是让人笑话？美国的这个铁锈区红脖子他们喜欢，倒也无所谓，但是他影响到别人那是不行的，对吧？马斯克你在美国搞变法，对吧？那是你们自己的事情。但是你说逼乌克兰投降，领土换和平，这是人干的事吗？给全球加关税，导致全球经济衰退，这是人干的事吗？完了加关税的不准别人反击，你还真把特朗普当爹啊，对吧？你有权利加，别人有权利反击，这有什么错呢？普京可以轰炸乌克兰，乌克兰打俄罗斯那叫恐怖袭击，这不是一个道理吗？特朗普给全球加关税，你们不能反击，你就是惹得我不高兴，对吧？乌克兰只有挨揍的份儿，只能在你乌克兰领土上打仗，你可不能到俄罗斯打仗，你这就是恐怖袭击啊！特朗普跟普京是一号人物，无非他是生在美国而已，对吧？你把普京当爹，实际上就是把特朗普当爹；你把特朗普当爹，实际上就把普京当爹，一比一写不出两个谱子，对吧？他们是失散多年的兄弟，甚至特朗普比普京要离谱。这个普京做事好歹还有规律可循呢，好歹还要点脸。那特朗普基本上是不要脸。划船粉还有一条路啊，就是玩命的攒500万美金，你去买特朗普那个卡，看看能不能保护你啊，这个是一条路啊。你其他的都不行，你得买特朗普那张卡，看看特朗普能不能成为你的护身符啊，保你在美国安全。你千万不要低估了美国人这个群众运动啊，搞义和团运动的这种本领啊。这个马斯克在那儿搞这个3个月，实际上咱们都已经看到了，
对吧？搞群众运动，在美国搞义和团，大有可为，很有前景。我们再看啊，这个由于特朗普啊取消了他的，就推迟他的关税政策3个月，这个苹果的美股啊大涨15%，这个也导致啊 A 股和港股的苹果概念股啊来了一波反弹。这个美国的关税政策啊导致苹果的股价和苹果供应链企业的股价这个跌得非常惨。特朗普政府考虑给部分美国企业豁免关税，这个苹果就有可能再立，这大大缓解市场对供应链成本上升的担忧，成为股价上涨的直接原因。这个也就是表明这个资本市场啊对这个制造业回美国它是没有把握的，是非常担心的啊。特朗普你这么整啊，制造业回不了美国，然后呢美国的消费者恐怕也承受高物价，所以特朗普没有办法对部分产品啊要豁免。这个也说明特朗普的关税政策叫虎头蛇尾，想一出是一出。虽然特朗普说了啊，这个推迟90天，但我告诉你，不会说等到90天这个关税才会啊出现变化。这过程中啊，特朗普是想一出是一出，绝对不会，对吧？放过任何一个炒作还有出笑话的机会。这个特朗普啊，就跟有些超市是一样的，这一天不上热搜是不行的。最后啊，我再拜托一下啊，所有说我在洗地啊领了任务的，你替我啊问候一下令堂，谢谢啊。好，这期节目啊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